有多久没有好好吃一顿早饭了呢？令人崩溃的2019就要结束了，希望我的粉丝们明天早上可以慢下来，坐在店里好好享受一顿早餐，期待更好的2020年吧！大家要记得吃早饭哟。美女，你的肠粉，哎，鱼多多啊，今天吃这么少啊？我先尝尝，不会是假吃吧？再来一份。再来一份，又出来了吗？再给他做10份，看他到底是不是有多快。哎，这不是大胃王吗？多多来我们家吃。哇，大排骨！老板，我要包这个小哥哥1个小时，给我烤这个排骨。老板，我还想吃。虽然猪肉涨价了，但今天我管够。哎，多多，你还有哪些大胃王的朋友？把他们都叫来我家吃吧。你这是放长线钓大鱼呀！老板，再来一锅。小姑娘快点吃了。作为大胃王，我天生有个爱好，去饭店吃饭，看到喜欢的大盘子，总是想把它顺走。当我坐在这里吃到第5锅的时候，余光瞄了瞄老板，看来他今天的心情也因为我这位很能吃的顾客极为的开心，那买这大盘子的生意就很容易成功。老板，什么？你还要吃第6锅吗？老板，我可以买你这个盘子吗？老板，可以给我来碗面吗？快乐就是这么的简单，买到了自己想要的大盘子，再奖励自己吃一碗面，生活因为买和吃而快乐。老板，今天我要给你一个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？你每天要卖多少烤冷面？啊，这么多。那今天我就发了。够惊喜。来，老板，请你吃糖，你先去坐着休息一下，我来加热。好嘞。老板，吃完啦？多多来我们家吃，我也想吃你的糖。你们还是来我家吃吧，过年我还靠你买车呢。老板，包你1个小时，给我烤100寸羊腰子，可以不？可以啊，那现在烤吧。你们家最多1个人吃多少寸羊腰子呀？上次一个男的他的打赌，1个人吃了15块。老板，剩下的腰子呢？腰子这个东西大补的，不能想起这么多。老板，100寸对我来说一点都不多。3号桌上的那个小姑娘真厉害，吃了100串，这么厉害。老板，给我拿50只冰棍。多么寂寞。哎，你好，美女，我都坐你后面1个小时啊，能不能让我先吃一口啊？你刚刚说我什么？美女啊，美女。来，请坐，我请你吃。今天我要吃20斤鱼肉。哎，这不是刚刚那个小哥哥吗？
逛街这么久，喝杯奶茶吧。不喝，粉丝都说我长胖了，我要减肥。我问你，吃水果会长胖吗？不会，喝茶会长胖吗？也不会。那喝水果茶会长胖吗？好像是不会哈。那不就行啊？我不要这杯，我要这个一杯。小哥哥，给我来一杯一方水果茶。小哥哥，再给我来一杯。不是12月份会员活动买1送1吗？下一位。这么冷的天让我喝这个，是想把我冻成冰吗？哼，看来要治愈之母了。元气恢复，我们去吃火锅吧。好了，给你热的。不行，不能再吃了，我怕明天就爆痘。有位移你还怕啥？喝了维 E 一多更美丽啊！好像是哈。老板，再上一桌肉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有吗？我小点声吃。小姐，你做这一锅需要多长时间啊？应该要做10分钟吧。那我帮你1个小时就有做，1个小时啊，做吧。吃这么多你撑吗？不撑。28乘以2。28乘以2等于什么？请你吃糖，给我多加点料。好的，没有问题。小雨，你是不是没有吃早饭呀？看你喝这么多。我以前一天3斤的冒菜，晚上会加餐吃个烧烤，这是我最大的喜欢。陈姐，我们这边还有点小吃，你要不要试一下呀？很好吃哦。这是鱼多多，他是一个大胃王，他需要每天寻找新鲜的食物来维持自己的生命。今天他又有了新的目标，他要去吃一个不可告人的东西。他回头看什么？难道他已经暴露了？不可能，像他这样的身份怎么可能轻易暴露自己呢？老板，你们家金桔、木瓜我都包了。原来他是要买水果。不对，为什么他只买金桔和木瓜？他可是个大胃王啊，这么快就忘记了自己的身份吗？或许是这金桔和木瓜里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方？这是水果摊老王，摆摊卖水果30年，靠这些水果发家致富，有3套房2辆车。你是我的旁白，你是巴拉巴拉别人卖的吗？人家认识你吗？你解说我呀，跟我不一样。你看他现在开始了，生吞木瓜，血盆大口吃金桔，像她这样的女生真的会有男朋友吗？作为他的旁白，我看不下去了，他实在是配不上我这么高级的解说。溜了。旁白，你去哪了？快回来给我解说。去哪了？老板，你们家是自助餐吧？先给我上20盘肉。今天我并没有准备把自己吃饱。老板，你这自助餐要都遇到像我这么能吃的，还赚钱吗？做生意有亏有赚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小姐姐，你也一个人来吃自助餐吗？你吃了几盘呐？老板，结账。老板，请你吃糖，祝你生意越来越好。老板，我要100个舒芙蕾，给我做成圣诞树的形状，可以吗？圣诞树吗？这个没有做过哎。做试试嘛。
圣诞好了。圣诞快乐！老板，谢谢你的圣诞树，我元旦还来哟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你们家牛肉饭是免费续饭的吗？吃了完了随便去。好的，那给我来一碗。老板，再来一碗饭。老板，再来一碗饭。 Oh no! Oh my god! 美女，这是300，去隔店吃，我们马上关门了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对面给了我1000，让我回来吃。你别笑。听说鹿晗正在号召大家给他点到火锅菜，这可是味道行家了。跟我走，小哥哥，如果要让你为鹿晗点一道菜，你会点什么呀？烤冷面吧。烤冷面。麻臭圈吧。无花果丝。烧烤鸭嘛。卡斯米。谁耳根3刀花还可以。下饺子也无所谓，这个不应该拉着我。刚刚听了大家给我推荐了那么多道火锅必点菜，今天我就要帮鹿晗试一下哪一道最好吃。吃完了这么多，我最推荐的是冒茄子、无花果丝、烤冷面3道火锅菜。虽然听起来奇奇怪怪的，味道呢也有点不可描述。鹿晗，你有兴趣尝试一下吗？老板，我要20碗3两的肥肠粉。几个人啊？能吃得完吗？知道了。咱们这边实在放不下了。那等我这10碗吃完，你再给我放吧。老板，对了，再给我上。我们成都这边是不是都要加茄子了？那给我来30个冒茄子吧。说明天2来了，年底我还得买房呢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给我来20份炒饭，放在这个大碗里边。老板，你们家炒饭多少钱一份啊？85，我没听过吧？那我就要1份嘛，你再额外给我加8斤白米饭。啊。老板，请你吃成，你给我多加点肉和饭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还要2碗地瓜汤。老板，续个汤，再续碗。老板多少钱啊？可能优惠一点。老板，你那蒸一大锅鲷鱼烧需要好久啊？1、2个小时了。那给我多蒸一大锅吧。你有几个人吃呢？我有朋友还没来呢，你先给我做嘛。你朋友咋还没来呢？他说快了，在路上呢。看来你的朋友今天是怎么来的？蛋糕尝一下。老板，你说一个蛋糕要好久啊？那我帮你1个小时可不可以啊？这么厉害，可以啊。老板，请你吃糖，给我多加点料。我倒要看你吃的快还是我做的。那你可要看好了。老板，你做快一点嘛。我太难了。老板，吃完啦。明天还来吗？还指望你换个大店铺？换个大店铺。帮你1个小
事给我做。你给我那一片小吃怎么包呢？老板，既然你这么好奇，我就帮你1个小时给我烤这串吧。你烤多少我就吃多少。我1个小时可以烤几百串呢，你能吃完吗？烤吧烤吧，肯定吃得完。做到大生意了啊，今天啊！老板，请你吃糖，给我多撒一点孜然粉。来，多撒一点呢，这边。可乐，我们那边还有水，看你今天做到的免费送。真的太厉害了，真的厉害。快点，这边有汤包了，到我们家来吃吧。走，去他家吃汤包去。哎呦我的妈！汤包吃。老板，用你们家这肘子给我大碗装吧。大家吃肘子，我就想吃肘子。哦，谢谢，还给我红包啊！祝你越来越漂亮了，漂亮了。老板，你们家这卖的花甲粉有大份的吗？大份就2份，那也不够我吃呀。那我帮你1个小时，你做多少我就吃多少嘛。日子也忙不过来呀。哎呦我的妈！小姐姐，你卖这一钵钵钵鸡要好久啊？大概1-2个小时那样吧。那我全包了。真的有那么多吗？吃得完啊，吃得完啊。哇，真的假的？老板，我再要1锅藤椒口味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大年30还不回家过年呢？哦，卖完这些就回家过年了。那你今天可能很快就能回家了。这些我都包了。你吃得完吗？吃得完，吃得完。你把我装在这个大碗里边。啊，好的。小姑娘，快点吃吧，吃完我就能回家包饺子了。好嘞。早点回家过年了。小姑娘，你可别再吃了，我还要回家过年了。不吃了，不吃了，送你1个新年红包，祝你新年发大财。明天记得一定要过来吃了，明天来给你打折。好。小姐姐，你这一筐酥肉要卖好久啊？大概1个小时吧。那我全包了。真的。